各地精挑細選來的馬匹，最主要的，他们都曾经参加过国际级的赛事。现在我们已经拥有了212匹，所以您相信我，我们的俱乐部在全中国一定是数1数2的。我相信你的介绍非常精彩。现在我想知道，你们这边有多大？啊哈，7、5歲。7、5歲。Yeah。不错 ，perfect size。但是你误会了，我的意思是，我们能放广告的面积有多大？麦克先生，对不起，我完全误会了。完了，别跟着我了。说了，你俩别跟着我了，要让麦克找着我。冬眠，别跟着他了。麦克先生，这边请。这里呢，就是我们的会所了。现在作为餐厅和咖啡厅在经营。当然了，如果您想把它做您的奢侈品展的话，这个我还得跟我们的田总再商量一下。你这个整个马场，我最喜欢的地方就是这里。真的吗？那太好了。怎么样？很帅。麦克先生，您看，那边是我们的专业马具区域，这边就是餐廳，可以同時容納40。还有前邊就是我們的商務區。商務區，您可以在這裡非常安靜的和其他的經營會員一起商談你們需要的商務。冬眠，開門啊！冬眠。別敲了，我是不會留在這兒的。有他沒我，有我沒他。你說這麥克到底怎麼得罪他了，把他弄得那麼傷心？看來真是得把麥克從馬場趕走了。看來也只能使那招了。我不要。大姐，你想太多了，你還真不是麥克的 size。在這看着冬眠啊。麥克 size 能有多大？這就是我們室外的馬球場。您看到的草坪都是由3種草籽混合種植而成的，這也就是我們唐人俱樂部最引以為豪的地方。您的房卡已經為您準備好了，您可以去休息。當然，如果你有需要的話，也可以隨時給我打電話。你這個地方非常好。對的。喂，哎，那個什麼，瑤瑤，
有个特别重要的事儿需要你帮我的忙。嗨，麦克先生。你好，你是来啊，这瓶酒是我们经理特地为你准备的。谢谢。这是我们经理特地从南非带过来的，黑人做的。啊，你领导想得非常周到。当然。麦克先生，你不打算让我进去喝一杯吗？进来吧。麦克先生，你穿衣服这么有品味，我想問一下，你是在哪裡學的？St. Martin's School of Design, Fashion. Oh my God, so famous. 这有死角，我也看不清啊，这个。Nice to meet you. 哎呀，头有點暈了，這個酒太烈了。啊，暈就應該